洞察局势，开启视野。这里是火力早报时间。俄军伤亡突破120万，肉墙战术耗尽国力。美俄秘密会谈，停战谈判进入关键时刻。普京挑起的俄乌战争正在以惊人的速度吞噬着本国年轻人的生命。据最新数据显示，到2025年底，俄罗斯在乌克兰战场的总军事损失将达到120万人。这一数字已经超过了2022年全面开战前俄罗斯正规军的总和。这也意味着不到4年的时间里，克里姆林宫已经把战前的精锐部队彻底葬送。为了维持战争，他们甚至还准备将兵力扩充到150万。具体数据来看，俄军2022年共损失10万人，2023年激增至35万，2024年更是飙升至78万。而到了2025年，这一数字突破了120万大关。伤亡人数飙升背后，俄罗斯前线阵地正在覆灭。在巴赫穆特，数百万瓦格纳士兵如同炮灰般消失；在阿夫迪伊夫卡，又有4万俄军被乌克兰军队歼灭。即使是在名不见经传的小村庄安德迪伊夫卡，俄军为了仅几公里的推进，就付出了整整1个团的代价。然而，克里姆林宫似乎毫无察觉，依然沿用这种苏联时期的宿命打法。俄军指挥官仍无情地驱赶步兵，发起自杀式冲锋，用士兵的生命换取完全守不住的土地。目前，俄罗斯的总损失已经相当于整个爱沙尼亚的人口。在战场尸横遍野的同时，外交战场也在激烈交锋。据美媒报道，美俄代表将在迈阿密举行关键谈判，美方代表包括中东特使维特科夫和特朗普女婿库什纳，而俄方则派出了对外经济合作特使德米特里耶夫。这场谈判桌上，美国手握着2张牌，一张是安全保障，承诺向乌克兰提供类似北约第5条的共同防御机制，以及支持乌克兰加入欧盟；另一张则是制裁大棒。如果普京拒绝和平协议，美国将对俄罗斯石油产业实施新轮毁灭性制裁。面对美方的施压，克宫依然嘴硬。普京在国防部扩大会议上声称，俄军已掌握战略主动权，并警告如果乌克兰拒绝实质对话，俄罗斯将用武力解放历史领土。这种一边喊着愿意和平谈判，一边扬言加大进攻节奏的姿态，恰恰暴露了克里姆林宫内心的焦虑。他们既想体面地结束战争，又不想放弃已经占领的土地，那么最后也只会迎来不太体面的结局。为了让谈判桌上的筹码更有分量，欧盟也配合美方打出了强力的一击。欧盟理事会宣布对41艘属于俄罗斯影子舰队的油轮实施严厉制裁。这些船只长期以来不仅协助俄罗斯绕过石油价格上限，甚至还参与运输军事装备和被盗的乌克兰粮食。加上这批名单，目前面临制裁的影子舰队船只总数已近600艘。欧盟的目的就是要切断普京维持战争的经济血管，让那些试图在灰色地带获利的非欧盟油轮彻底失去生存空间。俄石油经济崩溃，这说明这波制裁打到了俄罗斯的痛处。分析认为，在欧洲和美国的施压下，俄罗斯已没有选择的余地，经济和巨大的伤亡将成为压倒俄军的最后一根稻草。今天的早报到这儿就结束了，后续局势发展我们将持续关注。我是火力军，下期见。好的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我们频道一直在聊真实的军事资讯和武器装备，后台也经常有朋友问，有没有值得推荐的入门级模型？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触到的产品。首先，它的外形还原度做得相当不错，比例准确，武器上的一些关键细节和标识也都有体现，材质也说得过去，拿在手上有不错的分量感。其次，它具备一定的可动性，对于理解基础操作原理有一定帮助，让它不仅是个静态摆件。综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来看，价格确实比较亲民。对于想入门模型收藏，或者单纯想在桌上贴一个摆件的朋友来说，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选择。商品链接已经给你们上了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。